受到伤害之后，就所谓的那个撞伤症候群，然后就沦为社会的边缘人或是弱势的一群。那这位女士很希望能够唤醒大家对这些的为了国家或为了人民贡献的这些人能够支持他们，所以特别请居地老师谱写了这首曲子，所以他的曲名叫做 Why， 为什么。好，这是我们接下来要给的曲子。Oh, no.